现在我们直接打开背包，然后拿出这个遥控器、飞机机身，然后备用配件、说明书2份，还有一个背包。现在我们先拿起飞机，把飞机的机臂展开，展开后我们直接放平。现在我们直接长按开关，开启飞机。把遥控器开关在这个地方点一下开机。开机之后，我们飞机是自动对频的。打开手机支架，准备连接手机，然后手机打开，找到我们的一个无线网。打开之后，我们搜索到一个 FLOW 的信号，点击连接就可以了。我们这个是连接好了，然后点开进入软件，然后点开始。这时候呢，画面就直接出来。我们可以把这个右下角这个地方点一下，把摇杆取消掉，把手机卡上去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准备起飞了。起飞之前，我们做一个良好的飞行习惯，遥控器右边右上角，左边左下角同时进行，做一个水平校准，这样飞机飞起来更稳定。我们直接上推解锁，再点一键起飞。好，飞机自动起飞。起飞之后，飞机直接定在空中的，左边上推上升，对吧？往下是降落，右边往上推是前飞，往右是往右，往左往左，往后，操作非常简单的。